整整10个月了，都长成大 baby 了呀，是不是啊？洋洋可可爱了，时间过得真快呀！现在洋洋都能爬，扶着东西也可以站起来了，还想说话，虽然头发长得还不是很多，对不对呀？很快，洋洋就长大了，就可以跟妈妈一起说话。跟爸爸 say hi，叫爸爸。洋洋叫爸爸，洋洋叫爸爸。你叫妈妈吧。妈妈。哎，洋洋，宝贝儿，对。这是什么？对。凳子。妹妹，凳子，洋洋，这是什么？狗狗，狗狗啊，扣扣啊，扣扣，耶！哎，这个小胖啊，谁在里面呢？爸爸和洋洋在玩儿，洋洋真是一天一天长大了呀。这是我们现在住的外面的河边儿，吃完了晚饭，我们一家在散步。洋洋现在会说很多很多的话，真是特别可爱。虽然他还是个小胖子。洋洋给爸爸念个诗好不好？鹅鹅鹅呀，洋洋锄禾日当，汗滴禾下，谁知盘中，洋洋。谁知盘中站起来，站起来！你看，牡丹花，牡丹花，妈妈就一点都不，就画给你们的，快快快！两个项目吗？好的，好的，哎，小鸡来了，鸡来了，洋洋，Look at daddy。
Mama, look, I'm good at sports. See? Mama, look. Good. 先走路了。 淘淘自己推着车车先走路了。 It's really, really dangerous for him. Okay. Okay. 洋洋 try to help. 那是弟弟，他今天知道怎么走路，姐姐也帮他一点。姐姐说的很好。哎，弟弟好棒。